发微信约我，我们出发。行李箱内没有遗留任何个人物品。新风雪中出游，中国魔镜。雨后的黄昏。我们现在已经到。远去的钟声现在荡。哇，好美啊！有那种拍 MV 的感觉。走吧，走吧。师傅，这车我能开不？你坐副驾驶。我们开到了，我们俩换。我头里淹没在世界。Sorry。手心，你走近，十指靠近。我特别喜欢是这样的生活。你躺下来吧，你躺下来，萌萌哒。海景餐厅，我觉得有点像 LA 的那个 Moon Shadow。这只是我的前菜。好香啊！是苹果鸡。啊，肚子饿，真的好快乐，好幸福。真不错呀，真不错，还带电视呢，晚上可以看电影。哦，美滋滋，睡觉了，晚安。